2015是互联网加密元年，经过狂刷马桶盖的洗礼，实体经济开始自我拷问。从监管缺失的 P2P 乱斗，到重新发掘的楼市价值，中国媒体迎来剧烈转折。背后是崩溃的旧世界，面前是汹涌的新浪潮。2016是新中产消费的元年，经过激烈的资本泡沫期，迎来新的金融商业时代。80后掌权创业，90后主力消费，00后接管娱乐，全民齐力负责创新。在新旧世界的边境，大头帮驾到，他们是要骑到新世界的背上，让商业之美成就新的生活方式。这个江湖上不变的力量比变的要更大。2016好人赚钱的时代来了。新的一年，勇敢追逐新世界的脉动。大头帮新成员带着他迷人的微笑即将登场。新年新世界新看法，大头频道，换个姿势看商业。本节目由新美式旗舰凯迪拉克 CT6 荣誉呈现。世界如此喧嚣，真相何其稀少。大家好，我是吴晓波。上一期视频我们讲到，2015印度象 GDP 的增速已经超过了中国龙，也回顾了印度象的经济发展史。这一期我们将继续讨论龙象之争。我们上一期的地缘经济系列讲到了印度，讲完以后呢，890同学给我看了一段录像，这个是2014年我们的著名的雷军同学到印度去买手机时的那个段录像，非常有名。Are you OK？ 大家看一看 ，Are you OK？ 2014年去印度时候的雷军啊，是小米手机刚刚往上冲，如日中天的时候啊，在中国地区获得了很大的成功，跑到印度去卖手机。那后来的故事呢，很多人可能不知道，他是2014年4月份去印度买手机的。到2014年12月份的时候，印度的法院裁决说小米手机侵权了爱立信的专利，所以呢全面禁售小米手机。所以后来小米手机在印度其实没有一个销售量。但是2015年以后，中国的很多手机公司，像华为啊、中兴啊，像潮水一样的拥进的印度市场，继续去买手机。2016年1月份的时候 ，vivo 的印度工厂开业，同时 vivo 还花了很大一笔钱去冠名了印度的第一体育项目。印度第一体育项目是什么呢？890同学，是足球吗？乒乓球吗？羽毛球吗？一定是摩托车。不是，是板球啊！印度它的板球，冠名了它板球全国联赛的冠名权。花了好大笔钱。那么为什么从小米到中兴到 vivo 都要跑到印度去卖手机呢？因为中国的智能手机的饱和量已经达到了90%，印度是多少呢？印度是10%，而且印度的人口呢跟中国接近。据计算，到2018年，也就是2年多以后，印度的人口会超过中国。手机就是一个跟人口基数有很大关系的一个行业。不但手机跑到印度去买，全世界所有的公司，从饮料公司、文化公司，任何一家公司都认为说，未来啊，内需市场最大的一个爆发国是印度。所以到了今天，印度已经成为了不但在经济的发展速度上超过了中国，甚至在经济未来的前景上面也比中国似乎有更大的一个空间。在2001年的时候，高盛的一个经济学家提出了一个概念，叫做金砖四国 BRIC， 啊，他把俄罗斯、
印度、中国、巴西啊，这四个国家的第一个字母拼在一起 BRIC 啊，念叫 Black 金砖四国。在这个四个国家里，到今天我们来看，2013年、2014年、2015年经济发展最为稳健的国家啊，巴西发生了很大的经济危机，俄罗斯危机更大，2015年货币直接就贬了40%几。相对来讲，印度和中国经济是比较稳健的。那么就在2001年啊，金砖四国提出来以后，隔了一年多，2002年的时候，有一个华裔的经济学家叫做黄雅生 ，MIT 的经济学家，就提出了一个概念叫做龙象之争啊，就是我们这两期讲印度地缘经济的一个标题——龙象之争。雅生在中国出版过一本书，是我的蓝狮子财经出版社帮他出的，就是这一本红彤彤的书，叫做《中国模式到底有多独特》。在这本书里面啊，雅生花了很大的篇幅来比较中国和印度经济的成长的优势和劣势。他在书里面啊讲说，我为什么在2002年会提出龙象之争呢？2002年的时候，中国加入 WTO， 经济处在一个高速发展的时候，印度呢看上去才刚刚改革开放啊，自由化搞了10来年，但是雅生到印度去做调研的时候，发现了一个数据，就是在2002年啊，印度有136种的药通过了世界卫生组织的审批，中国同期有多少种药通过了世界卫生组织的审批呢？中国只有6种药，也就是说，在10多年前的时候，印度制造业的科研水平和全球化水平就已经比中国高了。这个数据让黄雅生非常非常的吃惊，所以当时他就提出个概念说，哎，印度有没有可能在未来的某一段时间，他会赶超中国呢？这个问题10多年来如一朵阴云一样的弥漫在中国经济学界，很多人呢对他视而不见，不愿意讨论这个问题。但是到了2015年，随着印度的 GDP 增长超过了中国，我们不得不来认真的来面对这样的问题。龙象之争，两个文明古国在现代化的过程中优劣到底怎么样呢？我给大家讲3个现象，大家就可以知道他们之间文化和经济的底蕴竞争中到底处在怎么样的一个状况。第一个现象呢，是软件外包行业，我们用中国的网民的话来讲叫程序员啊。中国的程序员啊是全球出名的啊，人多勤奋啊，但是啊在全球范围内，程序员这个行业中国可不是第一名的，中国是第二名。第一名是谁呢？是印度，它的软件出口仅次于美国，美国是第一大，印度呢是第二大，占到了全球软件出口的20%。而它在 IT 外包行业这个行业它是第一名，占到了50%的市场份额。中国软件行业它的总量比印度要大，我们一年的软件总量大概在5000亿美金左右，印度呢它的软件产能的总量大概在1500亿美金左右。但是印度的软件啊主要拿来是出口的，中国呢主要拿来是为中国本土经济发展所需要的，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区别。那么为什么印度的软件这些工程师在全球范围内比中国的工程师更受欢迎呢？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印度人的英语水平比我们好，因为他被英国人统治了190年，所以他的高等收入或者受过高等教育的人，他的印度英语很难听懂，对不对？对的，印度口音 very very 难懂。但是他的英语水平比中国人要高。第二呢，他强力的发展软件出口业。印度有一个地方叫班达洛尔，它是全球最大的一个软件生产的城市，有100多万的软件工程师聚集在那里。如果你去过班达洛尔，你会看到一个非常神奇的景象，就是这个城市啊到处都是全球各个大
公司，从英特尔开始到微软到谷歌到苹果的研发中心和软件园啊，然后呢这园里面这大楼里面非常的整洁，跑出来以后那个马路上有牛车，有摩托车，有自行车，有汽车，滴滴答答啊，就跟到了农村一样的，就好像几幢摩天大楼啊凭空的出现在一个大农村里面这么一个情况啊，这就是印度非常神奇的一个景象。它的贫富悬殊，它的发达和贫困和落后非常的鲜明，同时可以呈现在你的面前。第一，语言；第二呢，集中力量；第三呢，班达洛的这个时间和欧美的时间刚刚形成了一个衔接啊。班达洛下班的时候，晚上六七点钟下班的时候，刚刚赶上欧美的工程师上班的时候啊，所以它的衔接力非常的好。所以印度的软件出口非常非常的发达。这个背后的一个逻辑是什么呢？是第一，印度人跟中国人一样都非常的勤奋，印度软件工程师他的收入只有美国的十分之一，劳动力的价廉物美，这个特点同时呈现。第二，印度的很多高科技发展是为全球化服务的，它的全球化程度啊比中国的软件 IT 行业要高很多，这是第一个软件行业出现的现象。第二个现象是什么呢？电影，八九零年轻时候肯定没有看过那部电影，叫做《大篷车》。1970年的时候，我们现在很多50后、60后脑子中的印度就那个大篷车的那个景象啊。印度的电影非常非常的发达，印度现在每年啊要生产1500到2000部电影，它是全世界电影生产最大的一个国家。而且印度电影呢，它的出口量也非常大啊，它的一个模式叫做宝莱坞模式。宝莱坞模式有几个特点，第一个特点呢，它的整个制作是学美国的好莱坞的，就它的制作啊是一个工业化流程，非常非常早就开始搞工业化流程。第二呢，印度的电影是歌舞啊，讲着讲着讲着就开始跳舞了，跳完以后呢继续讲啊，歌舞剧。第三，印度电影非常长，它一部电影啊基本上要3个小时以上，所以你在印度如果看印度电影的话呢，它中间会休息10分钟，上个洗手间，吃个茶点，再继续看啊，看着看着会鼓掌的。印度人特别喜欢看电影，印度一年看电影的人数有30亿人，中国是20亿人。除了你们在爱奇艺上看到的吴晓波频道，也可以在大头频道战略合作伙伴喜马拉雅 FM 收听本节目的音频。我们还在微信上有自己的大本营哦，微信搜索吴晓波频道，或者扫描视频上方二维码，马上加入大本营。而且印度电影啊，它很长时间里面形成了一个自己非常独特的风格，所以在今天的欧美的主流电影市场中，你很少能够看到中国电影。中国电影这几年发展跟自己比已经非常非常的快了，但是你的欧美市场上几乎很少看到。哎，但是印度电影在欧美主流市场占有非常重要的一席。2014年的时候啊，北美的外语片票房的前10名里面有5部是来自于印度。2015年呢，亚洲电影在北美的票房的前20位里面有15部来自印度，啊，这两个数据非常的了不起。跟中国电影相比啊，印度电影不单在工业化的流程上比中国更加的成熟，全球化的程度更高。还有一点跟中国电影不一样，印度的电影是分级的，1、2、3、4分4级，而且呢，印度电影的审查非常的宽松，几乎没有不通过的，所以这个意义上来讲，印度的文化产业的自由化程度比中国要高多得多得多得多。各位知道，任何一个文化产业，它要能够可持续的发展，它要能够繁荣，它要能够走向全球化，最根本的两点是什么呢？第一，你有没有形成一个本土文化的优势？第二呢，你是不是一个自由的产物？在第一点上，
中国和印度都有各自的特点。在第二点上，今天的中国和印度相比，实在是差距非常非常的大。第三点，印度的国际化人才比中国要多很多。我记得在2009年的时候啊，我曾经到美国去帮助一个人写回忆录，那个人叫张生曼，他当时呢是世界银行的常务副行长，啊，他是中国人，在全世界所有的大型国际组织中地位走到最高的啊，他当了世界银行的第二把手。张生曼就跟我讲过一个现象，一个很感慨的现象。他说啊，在国际的各大组织中啊，世界银行、IMF、联合国等等各种各样的组织中，印度人在高管中、在高级干部中的比例比中国要多很多啊。中国几乎很少。知道张生曼以后，我们几乎到今天为止没有在一些国际大型组织中扮演过一个重要的一个角色，很少有。中国的优秀人才都在哪里呢？都在中国本土，啊，很少有人跑到海外去。这个是我第一次有人跟我讲印度的国际化人才。不但在国际组织中，印度的高管很多，那么在商业领域里面，印度人的表现也比中国要耀眼的多。有人做过一个统计，2015年美国的500强企业里面，有75个 CEO 是来自于非美国本土的，就是外国人在美国当美国世界500强的 CEO。这个75人里面，比例最高的就是印度人，有多少个呢？有10个人。中国有几个呢？中国一个也没有。而且中国在美国500强企业里面当到全球副总裁、高级副总裁 SVP 这一级别的人几乎也没有。为什么呢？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印度它在很长时间里面啊，它的职业经理人制度非常的完善。印度有工商管理这个学科是在1961年，中国什么时候呢？1990年以后才有了工商管理这样的专业，所以我们跟他比要落后30年。第二呢，印度啊，他这个国家因为经济比较落后，所以印度人的优秀人才、第一等人才是出国，啊，是出国去打拼。那么中国呢，在过去的10几20年里面，因为本土经济高速的发展，啊，赚钱的机会、成长的机会要比国外多很多，所以中国的优秀人才、精英大部分是聚集在中国本土市场。第三，还有一点，印度人啊比较会搭讪，啊，有人曾经举过一个很好笑的一个例子，说啊，一个公司里面来了3个实习生，啊，美国人是什么样呢？按时上班，到了下班的时间转身就走啊。该打球打球，该谈恋爱谈恋爱，该看电影看电影，走掉了。中国实习生呢，埋头苦干，啊，不跟大家打交道啊，最多呢给同学打打电话。印度实习生啊，就跟交际花一样的啊，在公司里面到处乱跑啊，到处嘻嘻哈哈啊。几天下来以后，给人留下印象最深的是印度人。所以3个实习生3个月后实习完，首先留下来的很可能就是那个印度人。啊，印度人而且很抱团，所以就是因为这样的一些文化，造成了印度在跨国公司中的国际化人才特别的多。吴老师，软件出口化、电影风靡化、人才国际化都说完了，我怎么觉得听起来这龙象之争我们有点悬呀？我们说龙象之争，龙象之争真的是什么呢？真的是两个东西。第一，真的是速度。第二呢，真的是制度。速度，两个速度。2003年，黄雅生提出龙象之争这个概念的时候，就在问两个问题。第一，印度的 GDP 速度什么时候会超过中国？那么12年后的今天，印度的速度超过中国了。第二，印度的经济规模什么时候超过中国？那么到2015年的今天，2016年的今天，中国的经济规模是印度的5倍。但是如果
在未来的年份里面，印度的经济增长持续的高于中国的话，那么这条曲线仍然有可能在某一年是被超越的，这是速度上的、规模上的一个比较。我们说一个国家经济的成长有两个东西非常的关键，一个是软的，一个是硬的。硬的呢就是投资规模，软的呢是制度。啊，那我明白了，龙象之争第二争的就是软的制度。我们把软和硬、中硬来进行比较的话，会发觉这两个国家刚刚是相反的。印度的软有它的很大的优势，因为印度自从独立以后，它就是一个民主宪政的国家，它的一个基本盘是自由主义的一个基本盘。然后呢，它的改革，1990年代以后进行的改革，实际上是一个管制不断放松的一个过程，所以它的问题是一个不断开放、开放的程度和开放的制度的安排的问题。但是呢，今天来看，它的硬是不够的，所以今天跑到印度去，你会发觉它的贫富差距非常的大，它在硬件程度上跟中国来相比，那是要差了十几二十年。中国呢，刚刚相反，中国改革开放三十多年来，大量做的是硬的工作啊，就是经济规模的扩大、基础建设设施的扩大、产能的扩大。我们在硬件上面，在过去三十多年来的变化有目共睹。今天的上海、今天的北京、今天中国的乡村，跟三十多年前比，已经是恍若隔世了。但是软的，中国在制度建设方面，无论我们的金融制度的建设、我们的财税制度的建设、我们的社会保障制度的建设、我们教育制度、医疗制度等等制度建设方面，跟印度比，哪怕自己跟自己比，仍然是慢的。所以印度是一个怎么样能够开放的一个问题，中国呢是一个怎么样能够转型的问题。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啊，好像中国和印度在做的是两道不同的计算题。中国呢是要把 A 变成 B， 我们要转型嘛。印度呢是要 A 变成 A 加。那么你说是 A 到 B 容易还是 A 到 A 加容易呢？都不容易，但是他们的路径会完全的不一样。所以黄雅生这本书的书名叫做《中国模式到底有多独特》，讲的呢就是这个道理。他认为说硬这件事情啊，就是产能的扩大、规模的扩大这件事情，是东亚模式的一个普遍模型啊，各国都是这样的。但是在软这一部分，在制度创新这一部分，中国必须要有更大的一个突破。这样的时候呢，所谓的中国模式才是存在的。如果仅仅是量的扩大、规模的扩大，他认为是没有中国模式的。这两个国家在过去的100年里面，从被殖民到独立，到搞计划经济，到搞改革开放，你看他们走的一条路径啊，基本上非常的接近。在未来的5年、10年、20年发展过程中，这两个国家将是全球经济发展一个非常重要的力量，而他们未来的路径的选择和可能性也是让我们非常的好奇。讲到这里的时候呢，我给大家看一张照片。这张照片是1924年的时候，印度的文豪泰戈尔来到中国拍的一张照片啊。他当时已经是亚洲地区的一个大文豪，得了诺贝尔文学奖。大家看，胡子很大啊，当年64岁，他那一年的生日就在中国度过的。旁边站的两个金童玉女，一个呢是林徽因，一个是徐志摩。1924年，泰戈尔来到中国的时候，中国是处在一个非常战乱的一个民国时期。他到了码头以后，泰戈尔发表过一个演讲，他说什么呢？他说：朋友们，我不知道什么缘故，到中国便像回到故乡一样，我始终感觉印度是中国极其亲近的亲属，中国和印度是极老而又极亲爱的兄弟。这段文字在今天听来仍然非常的温馨。
我想所谓的龙象之争是这两个东方文明古国在各自的现代化道路上的一次非常友好的一个竞合。随着经济和文化的发展，龙和象一定会成为全球经济的重要发动机。那时候，我们将重新思考西方中心论。